今天小弟是想用一支审判的剑做我们彼此的分享及学习。这个记载在《列王记》上的22章。在列王的时代，这个北朝的以色列王亚哈一生他所行的事，在耶和华眼中看为都是恶的，所以最后他死于一支审判这个随意开的弓的箭下，死于在这个一支随意开的弓的箭下了。所以我们先来看列王记上22章的第1节，一直到38节。第1节，亚兰国和以色列国3年没有征战，到了第3年，犹大王耶沙华下去见以色列王。以色列王对臣仆说：“你们不知道吗？基列的拉莫是属我们的吗？我们岂可静坐不动，不从亚兰王手里夺回来吗？”亚哈问耶沙华说：“你肯同我去攻击基列的拉莫吗？”耶沙华对以色列王说：“你我不分彼此，我的名与你的名一样，我的马与你的马一样。”耶沙华对以色列王说：“请你先求问耶和华。”于是以色列王召集先知约有400人，问他们说：“我上去攻击基列的拉莫可以不可以？”他们说：“可以上去，因为主必将那城交在王的手里。”耶沙华说：“这里不是还有耶和华的先知，我们可以求问他吗？”以色列王对耶沙华说：“还有一个人是英拉的儿子米该亚，我们可以托他求问耶和华，只是我恨他，因为他指着我所说的预言，不说其语，单说凶言。”耶沙华说：“王不必这样说。”以色列王就招了一个带箭来说：“你快去将英拉的儿子米该亚招来。”以色列王和犹大王耶沙华在撒玛利亚城门前的工场上，各穿朝服，坐在位上，所有的先知都在他们面前说预言。基拿拿的儿子西底家，我们调过这个12节，所有的先知也都这样预言说：“可以上去激烈的拉莫去，必然得胜，因为耶和华必将那城交在王的手中。”13节，那就招米该亚的使者对米该亚说：“众先知异口同音的都向王说其言，你不如与他们说一样的话，也说其言。”米该亚说：“我指着永生的耶和华起誓，耶和华对我说什么，我就说什么。”米该亚到了王面前，问他说：“米该亚，我们上去攻击基列的拉莫可以不可以？”他回答说：“可以上去，必然得胜，耶和华必将那城交在王的手里。”王对他说：“我当属妇女几次，你才奉耶和华的名同我说实话呢？”米该亚说：“我看见以色列众民站在山上，如同没有牧人的羊群一般。耶和华说：这里没有主人，他们可以平平安安的各归各家去。”以色列王对耶沙法说：“我岂没有告诉你，这人指着我所说的预言，不说这个奇异，贪说凶言吗？”米该亚说：“你要听耶和华的话。我看见耶和华坐在宝座上，天上的万军势力在他左右。”我们调过26节，以色列王说：“将米该亚带回，交给异才亚门汉王的儿子亚斯，说：王如此说，把这人下在监里，使他受苦，
吃不饱，喝不足，等候我平平安安的回来。”米迦勒说：“你若能平平安安的回来，那就是耶和华没有借我说这话。”又说：“众民啊，你们都要听。”29节，以色列王和犹大王耶沙华上基列的拉莫去了。以色列王对耶沙华说：“我要改装上阵，你给人装王服。”以色列王就改装上阵。先是亚兰王吩咐他的32个车兵长说：“他们的兵将无论大小，你们都不可以与他们征战，只要以以色列王征战。”车兵长看见耶沙华，便说：“这必是以色列王。”就转过去与他征战。耶沙华便呼喊车兵长，见不是以色列王，就转去不追他了。有一人随便开弓，架脚射入以色列王的桥缝里。王对赶车的说：“我受了重伤，你转过车来拉我出阵吧。”那日正是越战越猛，有人扶王站在车上抵挡亚兰人，到了晚上就死了，且从伤处流到车中。越在日落的时候，有号令传遍京中，说：“各归本城，各归本地吧。”王既死了，众人将他送到撒玛利亚，就葬在那里。又有人把他车洗在撒玛利亚的池旁，过来填他的血，正如耶和华所说的话。阿们。这边就谈到这个耶沙，这个亚哈王啊，所以到最后死在一个是神随意开弓的箭下。整个事件的这个过程充满了这个戏剧，而且不可思议啊。可是我们借着圣经所描述的记载，亚哈的这个死亡的这个事实来看，我们这个能相信那只天外飞来的这个致命的箭是神用来审判这个的箭哦，就让我们从神的这个审判的箭来思考，写写很多的这个宝贵的这个勉励之教训哦。第一就是随便开弓的箭，就是审判的工具。所以有一个人就是随便开了弓，不知道那个人没有记载哦。所以他就没有目标，就开了弓，射了箭。这个人不轻易就的动作呢，既然成就了这个完成神对亚哈王的审判的工作，人跟箭都是神的工具哦。所以今天所有的人都是神的工具一样哦，不管我们是不是愿意。他们都已经存在了这个进行神的工作，不论他们是否认识神，也不能摆脱神的主权。所以这个随意开弓的人完成了一个重大的任务。可是他做了这一件事情，他也不知道他做这个事情完全也不知所以然了，所以大功告成对他没什么益处。所以如果说我们今天愿意为主奉献，就好像这次这个不愿意了，如果我们今天不愿意为主奉献，就好像这次随意开弓的箭一样，没有目标，就好像在虚度自己的生命一样。所以我们今天信主的人就要有这个目标。如果是没有目标，其实神要用我们完成他的工作呢，我们也只有一个没有生命的工具一样啊，得不到灵里面丰盛的成长啊，就好像在虚度一样啊。所以同样，是神的工具在做神的工，一个爱主的人一定会受到这个主的爱的激励啊，知道自己在做什么啊。所以有坚定
而且有美好而且活泼的盼望，可以得到这个从神那里得来宝贵的奖赏。同时这个爱主的人有主的这个塑造，能成为一个完美而且贵重的器皿，预备行各样的善事。这个在随意变开的弓的箭，再来就是无法躲避的箭。所以在三十节，列王志上的二十章三十节这边，以色列王对耶和华说，我要改装上阵，你可以仍然装王府。这个耶和华把他当作朋友，把这个亚哈当作朋友，可是他出卖了。这个就是不太好的做法，自己出卖了朋友，很好的朋友，自己改装，以色列王就改装上阵了。所以他生怕这个先知的预言会实现，所以尽管亚哈王用这个心计，用心这个计谋，用心要怎么样去逃避这个神的先知的预言，就是神的所交付的，可是他做了世上这个认为最美好的安排，有时候我们也会这样，觉得这样安排很好，可是神的就不允许，他想到了这个妄想的办法，要对付先知的这个预言，但是同样最后仍然这个难倒御史，他改了装，混在这个重金当中征战了，穿了这个附身的盔甲，周围应该还有很多的这个改装的这个贴身的侍卫，国王嘛，应该会很多，而且又让耶沙法成为这个敌军的这个目标，他没有改装嘛，所以他这样的这个转移这个敌军的目标，所以他在这个这样层层的隐藏保护自己，他做了万全的这个准备，这个计划，保护自己，既然会意外的被这个流箭受伤而致死，相信他在中箭的时候，中箭的那一时刻，心中一定比谁都明白，这个亚哈王应该比谁都明白，因为神追讨他的这个审判，就如同那次无法躲避的箭，所以圣经也这样记载在诗篇里面，我们神是无所不在的，我们无论到哪里，神都在哪里，都会找到我们，对，无论正到地极，都神都在那里，在诗篇的三十九篇那边记载，所以亚哈中箭的那一刻，心中一定比谁都明白，神追讨审判就如同那次无法躲避的箭，所以无论到天涯海角也会被追上，所以圣经也这样告诉我们，尽管人躲在这个深渊洞穴也会被揪出来，所以隐藏好像能让人感觉到很安全，所以在圣经里面告诉我们说，一人会被神隐藏在他的怀中不受灾害，可是犯错的人就像亚哈王一样想要从神的眼前隐藏，但是在神的监察之下无法这个遁形的，就是没办法这个隐藏，所以硬心邪恶而不肯回头的人就像这个亚哈王一样，所以不可硬心，亚哈王以为可以凭自己的这个聪明才智跟这个神周旋到底，谁知道
神追讨的这个审判，就好像如影随形啊，就像影子一样，人的影子，我们到哪里都跟着一样啊，没完没了啊，没有人可以挡。所以我们唯有在神面前谦卑的悔改，祈求神的怜悯，相信神的慈爱、神的怜悯，才能够免去这个神的愤怒啊。我们再来谈到分毫不差的剑啊，公义的审判啊。在刚刚所读到的这个34节里面，这个分毫不差的剑，公义的审判哦，有一个人随便开弓架脚射入以色列王的夹缝里，王就对这个赶车的人说了哈，我受了重伤哦，你转过车来，拉我出阵吧。在这个混乱的战场上，一支箭要射入一个人，已经相当困难了。像我们今天，比如说这个题外话，像我们今天这个奥运，要射这个箭哦，有这个最里面是十分、九分、八分哦，要射到中间那一线，那个没有在动的这个表、这个靶哦，都很难射中哦。何况是这个人在这个尽可能在移动的状态，应该这个难度就更高哦。所以再加上这个射箭的人也可能也是在动态啊，战争啊，就在动态的情形下，不可能说他那边静坐的在那边射箭啊，要射中的几率几乎是渺茫的啊，很小的，而且要用不偏不倚的从这个盔甲的这个细缝里面啊，亚哈王有装这个盔甲啊，就是能够箭能够打到的话，除非是打到这个缝里面才能够射入这个人的身上啊，所以这个打到的几率是很少，是不多的，这样的几率是不容易的啊。所以从这里我们可以明白啊，这个射箭的人随便开的弓，这样分毫不差的精准的程度呢，绝对是胜过这样我们这个世界这个发明的这个飞弹一样哈，它有射中这个目标，这个大概就是好几千万倍的这个准确哦，准确度，因为它飞弹的这个目标是很大的哦。所以今天随便这个开弓的来射这个亚哈王的这个夹缝里，这个是不容易啊，只有神能够达到这样的精准准确啊。所以这个神用了这支这个分毫不差的箭来持法公义的审判啊，在神是这个没有难成的事哈，因为神是公义，是神的本质嘛，绝不容易，不能容许任何的亏负的事，所以他也要我们学习行善。在这个以赛亚书的一章第17节这里哈，以赛亚书，我们看一下以赛亚书的一章17节，以赛亚书一章的17节，旧约211面，学习行善，行久公平。所以这个神要我们学习行善，追求公平哦，将神的话放在心上哦，好像这个一把清洁的纸。所以我觉得我们基督徒心中应该要有一把纸哦。所以我常常在想啊，所以我们做事情都有分寸哦，所以无论做什么事情都要考虑到这个对神跟对人的关系哦，不要说伤害到别人，只要我喜欢有什么不可以，这样也不好，因为圣经里面这样的提醒我们嘛，所以要用这个
又用这个纸标准去度量光明与黑暗的界限，能够拿捏人与人的分歧，所以我们人与人都要考虑到这个做事要对神对人的关系，是我们用合宜的方式来正确的态度来去对待别人，以免这个越线受罚，就好像谬齿的话会越线受罚，受到神的惩罚。在我们前谈到这个杰布西花的剑应验这个的审判，再看回来列王记上的22章的28节，22章28节，米迦亚说：“你若平平安安的回来，那就是耶和华没有借我说的话，没有借我说这话哦。”又说：“众民啊，你们都要听。”亚哈王就是不相信神借着先知米迦亚所说，他将要死于战场的这个预言哦，反而就是故意存心试探这个是福属实哦，存心试探神，所以他仍然这个上那个这个战场，结果别上自己的这个宝贵的这个生命哦，不相信这个代价何等的高哦，没有人能够付得起哦。可是，在犹大的改装上阵的角度来看，我们从他的上阵角度来看哦，他也不是完全不相信哦，在要不要相信接受先知的预言之间的这个抉择哦，他想说到底这个真的假的？像台语讲的“蒙呀蒙呀”哦，到底是真的假的？他都不相信哦。所以最后他以这个侥幸的心态来应付未知的危机哦，这个亚哈王用这个生命、性命来堵住这个士多摩这个一灭，而且幼稚的这个心态哦。另外亚哈显然犯了一个严重的错误，那就是忽视了这个神的警告而且应许，因为他之前当他抢夺了这个拿伯的葡萄园的时候，神已经借着以利亚先知宣告他审判的这个应许，这一次要再度的警告他，借着米迦亚先知来警告他，他仍然还是不知将这个大后领夺，反应实在是不是普通的迟钝啊，一个国王反应这么迟钝啊，所以而且他就是硬心，而且又是这个侥幸的心啊，而且幼稚的心啊，在这边我们可以挖掘得到啊，这个就是注定要灭亡的命运啊。在圣经里头，马太福音24章35节这边勉励我们哦。马太福音24章35节，24章35节这里告诉我们，36页，新约36页哦，天地都要废掉，我的话却不能废弃。35节哦，天地都要废掉，我的话却不能废弃。所以神的话不会漏供，继续都要实现。即使天地都要废掉，神的话也不会废弃哦。所以我们不可存着不信的恶心来试探神，我要心存侥幸的来应付神，更不可漠视这个神的警戒的话哦。因为他必实现审判的应许，就像亚哈王一样，之前抢夺这个拿伯的葡萄园之后，先知以利亚就
警告过他，所以他也是不信。再来我们谈到岂能性命的剑，烈火的审判。这边圣经22章里面再回到22章，列王记上22章，22章里头记载，那日阵势越战越猛，有人扶王站在车上抵挡亚兰人，到了晚上王就死了，血从这个伤处流到车中，亚王中弹之后知道自己受了重伤，所以想要赶紧离开战场，这个很无奈，这个越战越猛，战争嘛，不容他立刻脱身，只好负伤这个作战，一直忍着这个伤口的痛，而且苦苦的支撑到此为止，所以门道一句这个俗话的形容词，他就是死得很难看，这个国王这样子实在是死得很难看，这是一个多么悲惨的下场。有谁能够惹动神的愤怒，神的审判如同烈火，这个圣经的描写，烈火一般的凶，这个威猛，所以神的烈怒一发绝不容情，神是烈火，圣经这样记载，千万不能得罪了，得罪不起，我们以这个角度来看，我们对神要有注意敬畏的心，不但要认识神，而且还要有敬畏的心，要有气魄，敬畏，当然有做事，什么事都要从敬畏的心，才不会失误，做错的事。所以圣经里面这样告诉我们说，是因为神是轻慢不得的，尊重神才有金钱的这个信仰，所以因为其余神的本质，因为神是圣洁的神，圣经里面要这样描述我们说，神是圣洁的，你们也要效法神是圣洁的，所以这个他不容许这个罪恶的存在，在我们这个心里面，所以因为他的慈爱坚定永存，所以我们要从这个心理上把罪除尽，所以因为神对人永远都是爱，因为圣经这样告诉我们，神的慈爱是永远长存的，只要我们不要犯罪得罪了神，因为他的慈爱也是坚定而且永存的，所以我们用这个思考来对论，可以知道说我们不要和罪有这个瓜葛，以免遭到这个子以之殃，子以之殃这个是要受到牵连而遭祸，不然的话跟罪一同灭亡。所以神为了了解，为了这个解决我们和罪这个分割的问题，神就牺牲了他的宝贵的这个爱子耶稣来到这个世上，牺牲了生命，用他的宝血洗净了我们，把我们赎罪，所以我们这个不可以再得罪了神，因为应该要惧怕神的审判，因为神是烈火，这样的话才我们这个生命能够得到永生，所以永生的生命。再来我们谈到这个行掌无二的剑，不落痕迹的审判，我们刚回来22章里头，亚哈王这个上命的这个一支的剑跟一般的剑是没什么两样的，整个事件发展都顺理成章，这个在旁人来看的话，亚哈王的死
是纯属这个意外哦，这个架巧虽然有一点过分，但毕竟不是完全不可能的事啊，所以不必把这件事情认定就是出于神的作为。所以我们如果这个只单方面的看亚哈王战死的这个事迹来看的话，或许可以勉强说是出于这个偶然哦，出于偶然。但若前面的来这个查考事件的这个来龙去脉的话，就可以很清楚的这个了解这是神不露痕迹的这个审判。所以神不一定要用照乎常理的手段来表现哦，但是他当我们判断一件事情，要从他的前因后果这个来整体的来思考，再对照圣经的这个教训，就能够一目了然哦。所以何况我们这个晓得万事都互相这个效力哦，叫爱神的人得益处，在罗马书的8:28里头哦。对相信的人来讲，若承认神掌管宇宙万有的主宰，而且世上没有所谓的偶然哦，所以我们今天相信主的人，每一件事情，我个人觉得都没有绝对的，没有说绝对的偶然哦，相信这个都是神的这个安排以及带领哦，所以应该不用去遇到的事情，应该不要去怨天尤人哦，所以没有偶然，所谓的偶然哦。所以由圣经上有关末日的这个审判的预言，我们就可以知道到了时候要公开显明神的荣耀。但是有关这个今生的这个审判的这个事呢，竟不尽然啊，不是这样。他虽然不露痕迹的这个审判哦，但是仍旧是一个存在的事实哦。这个就是要靠我们属灵的智慧来理解去体会哦，所以属灵的用属灵的眼光来看到这个神的作为的奥秘哦，我们信主的人要属于那个眼光来看到神奥秘的作为哦，所以在世上没有所谓的这个偶然哦。在最后谈到一点，就是杀妻儆猴的箭哦。我们再来看到列王这个历代志下的19章，历代志下19章，历代志下19章的2节，旧约556页，19章的2节。先见哈拿尼的儿子耶夫出来迎接耶沙法，对他说：“你即当帮助恶人，爱那恨恶耶和华的人呢？因此耶和华的愤怒临到了你。”这边这样的也是给我们最好的勉励哈。先见哈拿尼的儿子耶夫出来迎接耶沙法，对他说：“你即当帮助恶人哈。”爱那恨这个恨恶耶和华的人呢，因此耶和华的愤怒临到你。所以亚哈王的死对耶沙法是一个警告啊。所以因为他本身虽然没有直接的作恶，但是他帮助了恶人，不顾神的先知所说的警告啊，神借着这个先知来警告亚哈王，这个耶沙法也不顾的警告齁，神的先知，而且还帮了大齁，而且他爱那恨怒神的人齁，就是惹神的愤怒齁，若不是他在平日在信仰上的这个很好的表现，行神眼中看为正的事齁，可能他也是难倒这个神的刑罚齁。所以我们不要以为这个人的这个患难来论断齁，像耶伯的三个朋友一样哦，都一口咬定说耶伯得罪了神。但是我们在属灵的事上要有相当的敏感度，而且
有这个警觉哦，因为有时候这个神借着一些事情来提醒我们哦，不要在那边迷糊哦，神要提醒了我们，我们要有这个警觉性。如果那些事情已经界定注意神的审判的话，就应当要引以为鉴哦，要赶快悔改，使自己不要犯这个同样的错误哦。徘徊在罪恶边缘的人，就像是约沙法一样啊，徘徊在罪恶边缘的人，随后就落入审判的危险了。一旦灵性沉睡，就看不到这个警戒的审判哦，好像一个麻痹的器官一样哦。所以受了重这个伤之后呢，或者是有了病变，仍然没有动的知觉哦。这样的话就有这个死亡的危险，没有知觉嘛，所以在诗篇23篇第三节这边，大卫的诗这边做我们很好的这个提醒及勉励。诗篇23篇的第三节，23篇第三节，他使我的灵魂苏醒，为自己的名引导我走义路。这边大卫王的诗啊，他使我的灵魂苏醒，为使我的名引导我走义路。所以清醒的灵魂能使我们领受神警戒，而且远离这个恶事啊。所以认识神的审判，不等于否定神的慈爱啊，反而更要坚定我们对神的盼望，是我们是有盼望的。因为审判的目的是在消除一切的不义，才能肯定神所应许的新天新地建立来完成哦。审判也不等于拱祭哦，所以这个圣经在约翰一书四章十八节里面记载说：“因为爱里没有祭霸，爱祭完全。”就把气霸除气哦，所以因为气霸里含着刑罚，气霸的人在爱里未得完全，在约翰一书四章十八节里面，所以追求爱心的完全，对神对人都没有亏欠哦，所以才能坦然的来面对这个神的审判，好像保罗在圣经里面就很自信的这样这个，这个。勉励我们，也可以作为我们这个提醒哦。他说：“那美好的仗我已经打过了，担保的路我已经保尽了，所信的道我已经锁住了。所以从此以后有公义的冠冕为我存留，就是按着公义审判的主，到了那日赐给我，不但赐给我，也要赐给凡爱慕他的显现的人。”所以我们今天借着这个一支审判的箭，作为我们互相彼此的学习，也愿主耶稣能够保守带领我们，我们一起来唱。